你有空就可以直接吃了。好啦，别笑别笑。然后等一下我们把这个。11吗？一下，还没过。在这边，我刚有肉汤的，肉是这边吗？对，我来试一下你的图。好，好，你直接讲。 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4、3、2、1、2、5、1、2、4、5、6，告嘎低，5、1、2、3。再一轮，再一轮。好，1、2、3、4、3、2、5、4，好 ，OK。可以试一下。好。几乎没延迟。OK，那我们就可以啊，我们就很棒直接来了。可以，那我们就刚刚做介绍，好。这个角度可以吗？这个然后以后我的，好，以后不要叫我，好叫我，你可以吃鸡叫我自重就好。好 ，OK， 我上，懂。那你就很随性啊。好，可以开始了吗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今天的外送小哥，你们可以叫我奇乐，是其乐融融的奇乐，也可以是死亡笔记本的那个奇乐，都可以。反正今天我要来帮大家去试吃，未来也是一样会试吃每一家的外带的料理，那究竟好不好吃，跟着我一起走。然后这些呢是今天那个我们的装备，那装备有什么呢？这个其实我也是第一次用，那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。这个呢，应该是椅子的部分，还有桌子。来，我来猜。这个大热天实在是穿这样真的是非常的不友善。让我来研究一下，看要怎么弄。这个应该是桌子的部分，然后看一下这个应该怎么用哦。好的，依照这个逻辑应该是这样放吧，我在想。看起来好像蛮合理的。来，再来是桌子，那待会塌掉就知道我用错了。如果没有塌掉，这就代表这是对的。我们的东西都不会塌的。没有问题，还真实啊。塌掉的。